旅行，车子就是一间大床房，比住在酒店要舒服、安全很多。在小溪旁边洗漱也很方便，晚上在车里睡得可香了，有狼也不怕。身体中的行李犹如尼罗河边，经过几道闪电，看到一堆光圈，不确定是不是这里。我看到几个人站在一起，他们拿着剪刀摘走我的行李，擦拭我的脑袋，没有机会返回去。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，我确定是你，可你怎记得我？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，可我怎么告知你，注定是一场相遇。我记得这里是片树林，后面有个山坡，山坡上的枣树，每当秋天到来，我们把枣装满口袋。我记得除了朋友，我还做过你的叔父，你总喜欢跟在我的屁股后面，只是为了那几个铜钱。我记得我们曾是恋人，后来战争爆发，一场战争后就再也没回来，收不到你的信。我们总这样重复犯例，却要重新开始，相互送别对方，说着来世再见，再次示意着相聚。我们最终都会相见，在城市的某个拐角处，在夕阳西下时，在万家灯火的某一扇窗纱里，人们示意着相聚。现在已经是早上的9点半了，然后我刚起床，准备做一点早饭吃。一会儿等水烧开了，把这个玉米面加进去。玉米粥啊，舍不得放水是吧？